随行人员在船上被杀，除了李岩惨遭砍手外，其余船上所有人的死法与此案几乎一致，并且现场同样留下猪头和替天行道的血书。更为关键的是，从两桩案件尸首身上的伤口来看，凶器均是十分罕见的三角刺匕首。赵不由据此断定两桩案件必有关联。当年负责侦办此案的大理寺，在汴河附近搜寻可疑的落水之人时，赵不由恰巧被围观群众挤下水，便到客栈换衣，不想却闯进了温月换衣现场。对方同样湿透了衣裳，好在双方假装落水夫妻才躲过盘查。最终大理寺当场剿灭了3名凶犯。根据血书上的内容推测，应该是有人觉得李岩贪腐，所以替天行道将他砍手。但赵不由看过卷宗，发现疑点重重，他怀疑这个案子大理寺没办干净。如今娘子又跟当年一样出现在现场，回家时头发还沾有水草，赵不由怀疑温月牵涉其中。为了包庇妻子，赵不由以提供当年案件线索为由，接近了办案的开封府巡视顾镇。他偷偷将一只癞蛤蟆塞进猪头嘴里，结果猪头竟开口说话。